分享嘛，你快点看啊！没有了，不给你看，我要跳伞。这么稳健啊，这铃木。我掉了40分了。说明什么呢？不掉。开中间吗？对啊，我要认真了，刀疤。每次落地的时候好卡呀，我怎么又卡了？有点像雨人。没事，哥在。顶上。我感觉这手机屏幕没有延时，我靠，好快啊，跟枪！你是真狗啊，你们下面打完了才，这两个人是挺牛的。不要以小人之心，不要以小人之心夺君子之腹好吗？人家可能就是飞闪慢了。六，不是。真的是非常慢了，不是故意的，好吧？就是。小人之心夺君子之腹，知道吧？我是要看看我这是才第几版，第四版还是第几版？对对对。下面有奖。我的老品。标记了一处地点。上吧，还有人，还有人那边。不是在我这。落人了，落人了。看到了，两队人。你们楼下 G3 死了，可以去舔包。哇！我有奖，外面哦，隔壁楼。帮他呀！前面吗？我前面楼有人。舔个包，马上来。怎么？怎么？怎么？强制了我？我强制了吗？倒一个，好了，还有一个倒吧，别急。在楼梯口，跳下去了，跳下来了，有石头，外围墙还有一个这边。还有一枪死外面，外面倒了，没子弹了。要我升到个四级，我立马下播，立马不打了。这他妈最后一把，我操！打倒了你。不是，为什么不能给我？救我！救我！快点上来！快点上来救我！啊！来，没事，不着急。因为 ，Come on, come on， 就在这。对。我操！妈的！有投掷物包、烟雾弹、雷给我。没有，什么都没有。我们楼下外面有人。围墙外，围墙外。嗯。
桥上被我打到两个了。啊！对，这就他打到一个敌人，来这里卡楼梯，林木，守楼梯口啊！对，就站着这，对，上来，上楼顶。别急，楼顶啊，来来楼顶，来楼梯口，别单了，救单，救一下单，救一下呆逼。不要去抽他了，完了，我还没大包。我楼下有个，还有人呢。别急啊。我真的很无语，我的手那个啥了，滑动了一下屏幕。那有人是吧？有甲，有甲是什么？是有人吗？有甲，甲是个甲。哦，六，就在我楼上。二楼，上单了。到了，外面还有。还有一个吧。上车了，又上车了，你是谁啊？搞掉，最后一个。叫他 ID 啊。为啥没有红点呢？你再拿给你。拿不了了，别动。对，有了。有了。我给你颗火药药，我给你烧了。那边应该是二楼，不能走。进攻标记点。为什么不能直播？那边有人吗？对啊，有枪声。这边六星在哪呀？看一下。二楼一枪死。好好好。标记了一处。差不多，差不多。往楼顶跑了，往这扔雷，往这里面扔雷，他就死了。倒了。OK。这怎么是死路？哎呀，枪是癌是吧？我在那看到注意一下。太一枪，那叫太一枪。有三级包说一下啊。哎呦，我满编走出来了呢，你出息了呢，你们几个出息了呀。我开车过来了，上车你摇他。人机。人机摇他。谁打我？我数着八小时时差。发
放屁吧，这是人机。被人机打了一半血就说人家不是人机，你知道吧？你承认吧，人机都快比你厉害了。我没去上课，我没上课。你没有握板？把你当成我们的大腿。还有一个人。走吧，走吧。把我们蛋给弄死吧。这有烟雾弹可以多捡一点。搞一架飞机，快点，上来搞个飞机，搞飞机，搞飞机。说的半生说说真，这是鱼，这是浅溪，我叫鱼。不是，你是插握把吗？我有个指甲。指甲不要。这下最难。我来坐飞机。国际服指甲好用。国际服好用吗？我喜欢用指甲。嗯。你还玩国际服呢？我打国际服，所以打这和平我不会玩。我都说了今天晚上第一次玩。你怎么打国际服啊？你不是中国人吗？我是中国人呢。还不快点上来，快点！我看不了。不用了，我下班飞机。嗯，下班吧。这没钱。我捡到个G3。OK， 可以。没了，我想问你没办法呀。快秒救，秒救。狗狗就上去了。主要是我还没有到六星。M 什么？去那换看家找的山还是上水？上水。你这话说的有问题啊！没有，我的意思是，一般国内的人都玩国服，玩国际服的少。我也没说国内的人玩国际服奇葩了，我也没说这个话。找车，找车，分开，分头行动。有嘞，哪里啊？这里。标记了一处地点，标记了一处地点。哎呦，我这也有啊。杜方龙。两三个。那个蹦蹦倒了。哎，他这一个，那个，我知道。扔火是吧？好玩不？扔火，小孩子家家玩火，打死你！我操！后面还有个穿黑衣服的，打了。给刀疤打出自信来了，好飘啊他！你瞧，给你膨胀了。打回原形了，刚才那一把。你别带了小房间，我操！快快跟随他们、啊。我靠！他一倒，一被狙倒四五个队撞你，你怎么玩？玩不了，直播玩不了。直播就玩不了的。快拉！走吧。行了吧。这边有一个。
刀疤，他的简介，个人简介是喜欢玩骚的。六，你六什么你摸？难道你不服他呀？难道你不服他玩的比你骚？哎，他没有空投。脸上来人了！好啊好啊。等他救出来，别打，别打。对对对，等他救我血了。你想陪我逃？你别补，别补。他妈！哈哈哈哈哈哈！很搞笑，哎，老师，玩这出。你怎么也都这么玩？你在跟谁学的吗？跟他爹学的，他。不知道。他跟他爹学的。六。等我上了我就行，等我上来还能劈到那一点吗？这个死刀疤呀！哎，大炮你们不要吗？大炮？不要不要。哎，我怎么没了一个头？都怪这个死刀疤。教育员三号话都不说，他说了呀。三号有假号，没了一个头。这个，我怎么感觉防空洞有人呢？这边停了个蹦蹦，旁边的房间。我操！你们这车子停的。走，开车追他。你们追我。没油了吗？开不了，我操。有啊，这他妈一半油呢，你在干嘛？前方有危险。我肯定走了。不，落了个人。哎，这车还在他前面。有三 D 甲，给他三 D 甲捡一下。你怎么没有啊？三。不知道有多恐怖。哦，这三个人给他队友卖了是吧？挨车了吗？路上。哇，他肯定要骂他司机了。这司机牛逼，其实跟他司机没太大关系，因为迟早都是要死，只是说翻了一下而已。190，他不翻，他没死。这还有一个叫什么东西来着？他这两个没让他爬出去了。三号，三号，你先干啥？三号，三号，我跟你讲，待会就死了。司机背锅吗？没办法，你遇到了我。好的，大哥，听大哥的。车在哪里？没车。没车，你叫我换车。到我玩是吧？那地方不是有一个叫什么？那种车吗？那个空投还没捡呢，我操。
没用啊，大巴掉帧了吧？就在前面。都行。龙草的，龙草的。真没用啊！人家追，拿车追你哦。说炸了。哎，在塔上面，在塔上面，我标点了，扔个烟。哦，漂亮，扔个烟，啊，扔个烟，扔个烟。OK OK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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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OK。是直死的吗？接下来我确定揭晓一下。OK OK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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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OK。冒烟了，还有人在围墙这里，围墙这里。哪里？我差点死了，你是笑了有多开心呢？啊，矿泉水，你是黑子吧？假粉丝吧？他看错了，我以为是那个小房子前面那边。哎，我看错了吗？我靠！后面的打交给你了，我不看了。我在这儿。真可恶！啊！还有个，还有个。我牛！自救，自救。为什么这配件它会自己换呀？完蛋，完了！你那个新版自动拾取吧？我不知道，没概念。数着八小时时辰，再留个子弹拿扫子。下一把我们要是落地就掉了一条命，就跳出去。你是不是怂了？我可以不用跳出去，你们可以，你们可以跳出去。六。毕竟咱马上六星了，在六星之前必须得先到个卓越，然后才能继续接着打。到吧，这个车牛逼不？到吧，知道这车现实里多少钱 一辆不？不知道。400万。多少？400万。你看，你怎么知道的？有钱人。研究过这车。没事。没了，爬回去了。有人。哎，这里有人。这里爬的。死法很惨。屁股的打了吗？哎。扔雷啊！没人了。不好说啊，反正他们杀了个姿势，反正已经先死了。有没有人？有没有人炸一下你不就知道了吗？走吧。Let's go， 刹车。Let's go，Let's go。AUG 要不要？来车了。AUG 哪里来车了？哦，看到了。听错了。屁股，他屁股，他连上连下，有车有车，有没事，我自救。没了。我靠！起来，扔烟，快点扔烟，08。等一下。
OK 呀、啊，五比一，四打四。好、okay、了，就加这个，我们就先加一会。跑去哪了？标记了一处地点。标记了一处地点。怂蛋！跑这么远。换车吧，这里有个车。这个车挺好的。对呀、啊、对呀、啊。你站第三号。对，就不同的。第三号，你们站在左边。一枪头。给我杀！杀死他！再沉点 ，Let's go！ 你笑什么？我这么严肃的讲话，你笑什么？你他喵了个逼！很不。哎呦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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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刚你说两个人啊，好好打，好好打，好好打。OK， 这波两二打二啊，刀疤，我看你有没有实力啊，刀疤。我们脸上一个都，这个炮楼有一个。怎么说？直接掏一波矿泉水，掏一波，对，直接掏屁股，还是一个石头，在左边的大概啊。哎呀，出息了，出息了，出息了，真艰难了。你会打一点点。哎呀哎呀，出息了出息了。哎，